不想任人宰割，你可以线上直接找杨师傅免费咨询。您只要提供品牌、照片、影片、网址等原因可以看到产品咨询，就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。不管你是样板沙发、大门、琉璃台、鱼缸、马桶、床垫、一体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东南亚品牌、虾皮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 MIP 工厂定制，甚至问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后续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固、店家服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粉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